工人就该被欺负吗？来公司不到1个月，天天被经理强制要求休息时间打扫卫生，这不是欺负老实人吗？哎，小沈啊，好好干啊！一会儿这边卫生打扫完，厕所那边也需要打扫。什么？还打扫厕所？天天端茶倒水擦桌子还不够，现在连厕所都要我扫。这种当牛做马的日子，到底什么时候才是个头啊？休息就会变强，系统绑定成功。宿主只要休息就能变强，获得各种各样的奖励。哪来的声音？系统是什么玩意儿？休息就变强系统是什么玩意儿？检测到宿主休息1分钟，奖励已发放。休息1分钟，卡里多了5000块，看来不是幻觉，是真的。休息1分钟就能获得5000块，那要是休息更长的时间，又会得到什么东西呢？那我还干什么活儿？看着 kill。沈轩，你什么情况？听不见，听不见，不知道这次休息后系统会奖励我什么？哎，我让你打扫卫生，不是让你摸鱼休息，是不是不想干了？这小子也太嚣张了！李经理罚他打扫卫生，他居然敢休息摆烂。李经理罚他打扫卫生，他居然敢休息摆烂。恐怕要被开了。李经理可是睚眦必报，咱们看戏就行了。看看系统会奖励我什么。宿主已休息10分钟，恭喜成为千豪集团业务部经理。那也就是说，我休息了10分钟，就顶替了李磊业务部经理的位置。你他妈耳聋了啊！我打扫卫生累了，休息一下，还需要经过你的同意吗？这么有种！沈轩，你目无领导，以下犯上，敢顶撞本经理，你信不信我让人事把你开了？哎，人事部主管来了，这沈轩估计要被开除了。哎，人事部主管来了，这沈轩估计要被开除了。沈轩，经公司高层研究决定，从即刻起，你被任命为业务部经理，这是任命书。是升职，不是开除。你这什么情况？怎么突然给沈轩升职了？我现在坐了你的位置，你还要让人事开了我吗？他坐我的位置，那我坐哪儿？你被降级了。啊！沈轩，你才来了1个月就被晋级，好好干，我看好你啊。沈，小沈经理，刚刚呢都是误会，你别往心里去啊。你看，我们业务部的地板有点脏，对，你要不要以身作则，打扫一下啊？好，小的马上去办。你要是打扫不干净的话，你这个月的奖金，我可是就给你扣了哟。你要是打扫不干净的话，你这个月的奖金，我可是就给你扣了哟。不会。大家继续睡觉休息啊，身体是革命的本钱，别累坏了。好。小沈当经理还真不赖啊！沈经理，我们一定会在您的带领下工作更上一层楼的。我的工位我自己收拾。没关系，你们继续休息，你们的卫生不用打扫。我来。10分钟就能得到业务部经理的职位，那要是一直休息下去的话，我岂不是无敌了？恭喜宿主休息15分钟，获得1金元20分钟，获得保时捷5元30分钟，获得高档会40分钟，获得周杰伦50分钟，获得贝带附加10分钟，获得百货商场储值卡1张。休息了1个多小时，
居然给这么多奖励啊！系统撑不起我。喂，钱副董，我被降级了。什么？谁干的？一个新人叫沈轩，都骑我头上了。你等着，我现在过去。小子，别以为升职了就能踩到我头上了，一会儿我就让你嘚瑟不起来。一磊，怎么不打扫卫生啊？公司的钱可不养闲人。谁是闲人？操，老子不扫了，一会儿有你好受的。之前听说这李磊的背后是有靠山的，但靠山是什么人，我倒是不清楚。宿主目前累计已休息95分钟，再休息20分钟将能成为千豪集团董事长，请问是否继续休息？能成为集团董事长，这个好吗？管他李磊的靠山是谁，都不会有我的级别大。系统，我要继续休息。你马上就没有打扫卫生的机会喽！你敢威胁我？你敢威胁我？哼，副董事长来了。啊哼，钱副董，就是这小子，嚣张得很。沈轩刚升职咱们部门的经理，恐怕还不知道，这李磊的后台可是前副董事长啊。听说业务部破格提拔了一位经理，作为公司的副董事长，我特意来巡视一下。上班打游戏，我不管你是谁，立刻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否则去财务室领工资，滚蛋！沈轩居然无视前副董。沈轩，我在跟你说话，你聋了吗？还有10秒。沈轩居然敢无视副董事长，他到底哪儿来的底气啊？沈轩，副董事长跟你说话呢，你在这里作死呢！恭喜宿主成功休息母语20分钟，成为千豪集团董事长。宿主的董事长地位和身份，本系统已经安排好一切，不会产生任何疑点。不错不错，开了挂感觉就是不一样。怎么了？有什么事吗？我刚才戴着耳机，没听到你们两个在叽喳什么。你还有脸问怎么了？我堂堂公司副董事长向你问话，你竟然不理不睬。像你这样的人，就是公司的害群之马。如果继续留在公司，将会后患无穷。赶紧收拾你的东西，给我滚！哎，钱董事长英明啊，帮公司清理掉一个害虫。收拾你的东西，立马滚蛋！让我滚，你们也配？让我滚，你们也配？给脸不要脸！我看谁敢动董事长！哎呦，董事长您怎么来了？沈董，沈轩怎么突然变成董事长了？他现在还是实习生啊，都没有转正，怎么一下子从基层业务员变成业务经理，又变成董事长了？董事长，您刚才说什么？说他是董事长，那您是什么？当年沈董给了我一笔资金，助我建立了千豪集团，实则沈董才是集团的幕后董事长。哎呀，闯大祸了！我刚刚都干了什么？我一个副董竟然要辞退董事长！哎呀，沈轩竟然有这么大的来历！你俩怎么回事？刚才不是挺张狂的，现在怎么都蔫了？对不起啊，真不知道您是董事长。我还是喜欢你们两个刚刚对我嚣张跋扈的样子。
现在像狗一样摇尾乞怜的样子，真掉价。要记住，先做人，后做事儿。明天你们俩就不用来了。那后天呢？哎呀，废物！沈董事把你们俩给开了，赶快给我滚！董事长，我们对公司兢兢业业，没有功劳也有苦劳的呀，不要太多的呀。给你们2个1秒钟的时间，消失在沈董面前，否则封杀。这座城将没有你们2个的容身之地。沈董，我没想到在自家公司会有人冒犯到你，这几年公司已经被你管理得很好了，集团被你管理得井井有条，我就放心了。公司你继续管理，我就先走了。好的，沈董。沈董果真是干大事的男人啊！我还以为要收回我的管理权呢。真爽啊！1天的时间，身份转变，我成为千豪集团董事长。可惜我的银行卡里只有5000块，我也不好意思让郑天豪给我转点钱花。先睡一觉，看看能获得什么好东西。还是5000块啊！系统，我睡了1晚上，余额没有增加啊，我到底得到了什么啊？宿主成功休息13个小时，获得清悦豪景7号楼整栋，所有房产信息自动录入。什么？清悦豪景7号楼整栋？这不就是我现在在租的这栋吗？换句话就是说，我一觉睡醒，得到了1栋楼。是的，宿主，还需要休息吗？还会有奖励的哦。先不休息了，有人按门铃。二房东，太阳都晒屁股了，你小子不上班，下个月房租该交了，一共6500。这个月房租2000块我已经交过了，下个月一下子涨这么多，你抢劫啊？怎么，嫌多？我这可是黄金地段。那也不能这样随意涨价，这钱我交不起。交不起没关系的，你知道我有个妹妹很欣赏你的，你做她男朋友，陪她睡一觉，你就是我小舅子了。这样我就可以给你免2个月房租，怎么样？不好意思啊，你妹妹300多斤，我这小身子骨消受不了。沈轩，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你信不信我把你从这屋子里赶出去，让你没地方睡？你一个转租的2手房东还想赶我走？幸好我现在身份转变是这栋楼的业主。你好，你确定要把我赶出去？你不答应我的要求，就别想住在这屋子里，哪怕你把这个月房租交了也不行。哼，那行，我打个电话。喂，我是清悦豪景7号楼的沈轩，麻烦你们来一趟102。妹夫，你在给谁打电话呀？就是打给楼下的清扫垃圾的，一会儿让他们上来啊，清扫一下垃圾。垃圾？沈先生好。沈先生好，你有什么指示？什么情况？你们物业怎么对他一个租客这么尊敬？什么租客？沈先生是这栋楼的业主啊？什么？听不懂？再给他解释一遍。你给我听好了啊！7号楼整栋楼都是沈轩先生的私人财产。不可能吧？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优秀？我不给你涨价了。你还敢跟我提涨价的事儿？这整栋楼都是我的，麻烦你们处理一下，我要休息了。好的，上。
你小子给我等着，等着！沈先生，那我就不打扰您了。宿主成功休息10分钟，获得抽奖1次。还能抽奖，有意思，赶紧给我抽！恭喜宿主抽到限量跑车1辆，车子已经在楼下了。好，竟然是全球限量款的跑车，还是16.4版的。这个我记得全球都不超过10辆，每一辆都是身份的象征啊！正好，我开着车去找女朋友，这2年她跟着我吃了不少苦，是时候享受一下生活了。青霞，你在哪里？我在住的地方，正要开车来找你呢。开车？你刚上班有车吗？净会吹牛。来我们第一次认识的地方吧，我有事要跟你说。正好，我有事情要跟你说。你要不要先听一下？可要做好心理准备哦，因为我……什么情况？我话还没说完呢就挂了。唉。今天真美啊！想死我了你都。你这话，亲爱的，秀，你来了。青霞，你怎么挽着这个男人的胳膊？今天叫你来呢，就是想告诉你，我们分手吧。威哥才是我喜欢的男人。分手？为什么？我们在一起2年，可是过得很快乐的呀。你快乐，我一点都不快乐。威哥有钱有势，而你什么都没有，根本配不上我。小子，男人长得帅没有鸟用，重要的是有实力，要不然连自己的女人都看不住。看到了吗？奔驰钥匙50万，你买得起吗你啊？就为了一辆50万的奔驰，就毁了我们2年来的感情。你喜欢车，你早说呀！我也有啊。这个可是当下最新款的跑车，抵得100辆奔驰。哟，沈轩，你什么经济条件呢？我最清楚了。一个刚毕业上班的屌丝男，兜里连800块钱都没有，居然为了讨我欢心，从网上9块9包邮买个车钥匙炫耀给我看，真是可笑。我就说你甩他甩对了吧？还豪车钥匙呢，一般人开得起吗？愚昧，无知！我的车现在就在停车场停着呢。是玩具车在停车场里停着吧？友情提示：休息10分钟，宿主可获得各路富家千金的疯狂追求。需要立即休息吗？休息10分钟就能让富家千金追我，系统，你太好了，可真是我肚子里的蛔虫啊！你这什么意思啊？你怎么做成医生了？懒得理你们这对狗男女。恭喜宿主成功休息10分钟，奖励富家千金倒贴追求，开始自动扫描合适目标，搜寻成功。白衣豪门大小姐正在赶来路上。百亿豪门大小姐，可比千豪集团珍贵多了呀！青霞，你看这穷逼是傻了吧？咱们在这骂着他，他怎么还笑上了？我看我是不是该打他一巴掌，让他笑不出来才行。住手！你这种货色，有什么资格打我的男人？哟，这是从哪儿冒出来一个多管闲事的？这不是孙婷吗？百亿豪门孙氏集团的大小姐。沈先生，怎么还不甩掉这个渣女？快点甩了她呀！人家还等着做你的小女人呢。系统给力呀！你说什么？沈轩这个屌丝竟然是你的男人？
孙婷不是我们公司的总裁吗？怎么会认识穷比沈轩的啊？沈先生，你要分手了，那我是不是可以趁虚而入，做你的小女人了？这么漂亮的女人，居然看上沈轩这种臭屌丝，这不科学！这女人脑子有病吧？你别乱说话！哎呀，怎么我还不能说了？这个骚狐狸冒出来，口口声声说沈轩是他的男人，我看八成是沈轩找的龙套吧。龙套？你这种渣女根本不懂沈先生的恐怖之处，请把嘴闭上。我闭！把嘴巴给我放干净点！啊！你敢打我？我打你怎么了？我打不得吗？你放着沈先生这么好的男人不要，你这一辈子也是走到头了。你女人被打了，你就眼睁睁看着呀？哎呀，忍忍吧，这可是100亿富豪家的千金，还是我们公司集团总裁，我们惹不起啊！你说什么？他竟然有这么大的来历？哎，大小姐，这是个误会，这是个误会。你谁啊？完了，大小姐没认出我来，早知道不该打招呼，有志打急的。哦，不认识，我不认识，认错了。哦，我想起来了，你是我孙氏集团33分公司的经理蔡薇对吧？我说怎么看你这么熟悉？上次视察的时候是你接待的吧？哎，是，大小姐还认得小人啊，受宠若惊。这个男人啊，阳奉阴违，我不喜欢。人家知道该怎么做。我的男人不喜欢你，你被开了。大小姐，你饶了我吧！哥、爹、爷、祖宗，你原谅我，我错了，你就原谅我，我不能没有这份工作。我还是喜欢你刚才不可一世的样子。给你3秒钟，给我滚，否则全行业封杀。我立马滚！蔡薇被开了，那就代表一无所有了。而沈轩却有一个这么有钱有势的女人倒追，那么可想而知，他的实力该有多强？该不会是超级富二代隐藏身份体验生活的吧？屁！这个坏批，之前还给我装穷屌丝，真是讨厌。沈轩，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优秀了？之前都是我错了，原谅我好不好？我们和好吧。我这个人比较健忘。你是谁啊？沈轩，我可是你搞了2年的女朋友啊，你怎么不记得我了？哎呦，我错了嘛，就原谅我吧，我们重新开始嘛。你可真是死皮赖脸。刚刚甩我的时候，你可不是这种态度。但是你可知道什么叫覆水难收吗？有些事情一次就够了，就当是我2年的感情为了搞了。沈先生，现在你分手了，可以和我在一起了吧？目前来说，我对他不感兴趣，刚刚只是为了不让自己在李青霞面前丢脸罢了。日后再说吧。我魅力也不差呀，怎么会被拒绝的？沈先生，虽然你拒绝了我的示爱，但我不会放弃的，我会把你泡到手的。只要你在苏杭市，就逃不出我的手掌心，我会让你爱上我的。哎，我都大学毕业了，宿管阿姨打我电话干什么？不过在大学期间，她对我确实挺照顾的。喂，沈轩，青霞给我打电话说你俩分手了，让我劝劝你不要和他分手。但是啊，你俩当初在一起，阿姨就是反对的。正好借助这个机会，阿姨给你介绍个女朋友吧。什么呀就这么定了。阿姨给你约在了城南的那家欢乐时光咖啡厅见面，你马上就过去啊。那个女生长得很漂亮，穿个碎花格子裙，扎个高马尾，你见了就知道了。这王阿姨真是个热心肠。好帅，剑眉星目，风姿卓越，眼眸深邃，仿佛藏着无尽星空。
世上怎会有如此俊美的男生啊？你是？哈，你好，我是王阿姨介绍过来的。王阿姨？大学宿管的王阿姨吗？我叫沈轩，第一次相亲，没什么经验。我是苏杭大学中文系的应届毕业生。至于工作的话，目前是创业阶段。你好，我叫丁梅，是苏杭大学大3的学生，但我现在已经开始实习了。你还是学妹？是啊，学长，但是王阿姨并没有告诉我有帅哥学长与我相亲的事情。是啊，学长，但是王阿姨并没有告诉我有帅哥学长与我相亲的事情。啊？这话里行间的意思是我相错亲，走错桌了？整个咖啡厅我都看了一遍，只有这里的人间美景让我不舍得离去。你嘴巴真甜，没少哄女孩子开心吧？但这个事情还真是个乌龙哟。我在这儿只是简单的喝个咖啡而已。但如果没有这样的误会，咱们也不会相识。都说前世500次的回眸，才换来今日的相亲走错桌。我决定为咱们的相知，请你去吃饭看电影，可否赏个脸呢？叮咚，在此地休息半个小时，可以成为欢乐时光公司总裁。欢乐时光总裁，那不就是这家咖啡厅的总裁？不对，欢乐时光公司涉足产业众多，有餐饮连锁、超市连锁，还有咖啡厅连锁。这咖啡厅不过是其中一个小小的直营店罢了。虽然和千豪集团的市值没法相提并论，但白得一个公司，似乎也挺不错啊。吃饭看电影就不用了，随便聊聊天，感觉也挺好的。好，那也行吧。waiter，来2杯欢乐时光最贵的咖啡。学长，不用的，这里最贵的咖啡要上万块呢。我点的这杯拿铁是凑了好多打折券，还花了100多块钱买的呢。没事的，我虽然目前创业，但也算是赚了点小钱。2杯咖啡还是请得起的。只要休息半个小时后，我就是这家公司总裁了。别说喝最贵的咖啡，把这咖啡店送给他都不是什么问题。行了嘛，别说了。那个王阿姨给我介绍的相亲对象，我根本就不想见。你们催我相亲，不就是想让我早点结婚成家吗？其实我早就有男朋友了，晚一点就带他回去看你。看什么看？在看挖你眼睛！不敢看啊，要挖眼睛啊！哎呀！店里的男人都被我的美色吸引，只有这个男人却将我视若无睹，有点意思。就你了，美女，我出10万块钱。把你男朋友让给我，怎么样？喝完咖啡，咱们去看电影吧。最近刚红遍大江南北的电影《我休息就变强》，很好看的，听说票房都突破200亿了呢。好啊，这个电影我早就想看了，只是没有时间呢。你们俩是聋子啊？我跟你们说话，你们装听不到。我出100万，再加1辆50万的豪车，你跟你女朋友分手。然后跟我在一起，我带着你天天吃香的喝辣的。你这个女人，到底有什么底气，让我答应当你男朋友的呀？你怕不是疯了吧？我看上的男人就没有一个拒绝我的。你要问我有什么底气，我实话告诉你，我可是欢乐时光城南区域的总经理。你跟着我，享不尽的荣华富贵。怪不得敢在光天化日之下调戏良家男子。叮咚。成功休息半个小时，成为欢乐时光公司董事长。公司高层正在赶来迎接的路上。小帅哥，别在我面前装欲擒故纵了，你跟了我，少走几十年的弯路呀。沈轩学长虽然很优秀，我都产生好感了，可是他面对这样的诱惑，恐怕也抵挡不住吧。而且这个女人打扮的也很靓丽，沈轩学长可能会选择吃软饭的吧。唉。刚来的爱情就要随风飘散了吗？你身为欢乐时光区域的总经理，以为自己很了不起吗？
信不信我撸了你的头衔？撸了我？你以为你是公司董事长啊？什么情况？公司的核心高层王总、李副董事长、赵总监，怎么来这儿了呀？是视察吗？可是我也没有接到通知啊。董事长，什么？董事长？完蛋了！我刚才都干了什么？我一个小小的区域总经理，居然调戏董事长！学长，你是董事长？现在你还觉得我能不能撸掉你这个区域总经理的职位？董事长，我错了，我刚才不是故意调戏你的，请您原谅我吧。你仗着自己区域总经理的身份，就随意在光天化日之下调戏良家男子，可见平时飞扬跋扈惯了。我今天就以董事长的身份将你……董事长，这些都是误会啊！我是因为家里人逼着我相亲，所以我才找个人随便对付一下，请您原谅我吧。相亲？是苏杭大学的宿管阿姨王阿姨啊，她叫我过来相亲，但是我不想对付家里的相亲，所以我就找个人随便应付一下。原来王阿姨介绍的相亲对象居然是他呀，这事情弄了。好吧，那这次就原谅你了，下次多注意，下不为例，不要再随意调戏良家男子了啊。我们去看电影吧。董事长就这样放过我了？难道他对我有意思？这个学长有点霸道，但却年少多金，长得帅，谈吐大方得体。被他牵着手，忽然心跳好快，该不会是心动的感觉吧？你说我们现在手牵着手，十指相扣，算不算是男女朋友？啊？有这样的男朋友，肯定会羡煞旁人的吧？沈轩先生，咱们好有缘分啊，又见面了。孙大小姐，我看你是故意制造缘分相遇的吧？真讨厌，人家就这点心思，还被你给拆穿了。这个女人看着貌似和沈轩关系匪浅。这位小姐，请你不要腻歪沈轩，因为他现在是我的男朋友。我不管你们之前是什么关系，但现在沈轩和我在一起，所以请你和他保持距离。丁梅好像是吃醋了吗？美女，别怪我没提醒你，沈轩可是刚和他的前女友分手。如果你只是想要那种纯纯的恋爱，那么沈轩不适合你，他只适合我。你们两个静一静，容我说会儿话，可以吗？你闭嘴！沈轩和谁分手与我无关，我只知道现在我是他的正牌女友。倒是你，一副狐狸精的样子，是想勾引我男朋友吗？我勾引他？好吧，你可以这么认为，毕竟沈轩这么优秀的男生，我给他当小女人也心甘情愿啊。不过我还要再次提醒你，你和沈轩先生并不合适，请你离开我喜欢的男人。多少钱？开个价吧。5万、10万，还是100万？不好意思，沈轩是我的，不是物品，我对钱也不感兴趣。沈轩还是我的呢。我们俩，你选谁？原来被女人争风吃醋，也很头大呀。这样吧，那边有个长椅，我们一起去休息一下吧，姐。行。系统，这个孙婷怎么像个狗皮膏药粘着我呀？她只是我休息10分钟换来的富家千金的追求，当时也只是让李青霞认为我也是有女人要的。可现在我想无条件把孙婷退了，可以吗？不行，宿主自己选的，未必要走下去。休息好了吗你？可以回答我们刚才的问题了吗？2选1。
老同学，你怎么了？哎，兄弟，我失恋了，来金泰楼陪我喝酒买醉。那什么，我老同学失恋了，我得去陪陪他。你们俩继续哈。在我们两个大美女面前，沈轩他竟然选择了男人，真搞不懂他脑子里装的什么。和我朋友干什么？和我朋友干什么？这醉鬼影响我们酒楼的形象了。他是你朋友的话，赶紧把他弄走，不然一会儿扔垃圾桶去啊！兄弟，你怎么喝成这样啊？醒醒，醒醒！兄弟，菲菲不要我了，她跟别的男人跑了。跑就跑了呗，大男人的哭什么？我白天的时候还被李青霞给甩了呢。那不一样啊，你是李青霞的舔狗，而我和李飞是真爱呀！我去，你这句话讲的扎心了啊！怪不得你喝醉了，保安都想把你扔垃圾桶里。我现在恨不得他们给你2拳。友情提醒：耐心开导老同学并休息15分钟，可获得金泰楼大酒楼的实控管理权哦。获得金泰楼的实控权，那不就是成为这个酒楼掌权人吗？不错不错，这酒楼可是5星级的呀，市值好几个亿，既能安慰好兄弟，还能获得奖励，一举两得。李飞甩了你，是他没眼光。振作一下，为他伤心哭泣啊，不值得。怎么不值当啊？李飞辜负了我和他携手到老的誓言，玷污了我们的感情，投入了别的男人的怀抱。兄弟，你知道我是怎么知道他和别的男人的事情吗？怎么知道？李飞为了寻找刺激，约我去酒店，然后把我绑在床上。我以为要和我玩情调，可谁知道，他居然把他的姘头叫了出来，然后当着我的面滚床单。我一直以为我和李飞是真爱，没想到我跟你一样，也是个舔狗。兄弟，今天叫你来啊，就是想跟你说说话，现在心里舒畅多了，你别往心里去啊。我操，这能行？那对奸夫淫妇在哪儿？这口恶气，兄弟帮你出。咱们俩斗不过他的。那个男的叫王百万，就是这个金泰楼大酒店的大堂经理。我今天喝醉了，就想来找他麻烦，可却被保安拦住，说我是醉鬼。金泰楼的大堂经理，这下有意思了。5、4、3、2、1，成功休息15分钟。宿主成功开导老同学心扉，并休息15分钟，获得金泰楼大酒楼的实控权。酒楼高层正在赶来的路上。很好，我现在是金泰楼的掌权人。一个大堂经理还不是被我手拿把枪？兄弟，这口窝囊气，哥们儿给你出，你等着吧。金泰楼的大堂经理在我这儿，不过就是一只蚂蚁。哎呀，兄弟，别吹牛了。哼，吹牛？哼，你这话我爱听，我等会儿就吹给你看，让你做这个金泰楼的董事长，怎么样？哎，我找你来倾诉倾诉，你吹牛咋还吹上瘾来啊？李飞，你给我站住！哎呀，这不是沈舔狗吗？你怎么在这儿？我都告诉你了，我把你甩了，你这是阴魂不散呢，还是想让我回心转意啊？你小子还想让我再把你绑起来，看我跟菲菲现场直播吗？你李飞能背叛程磊，日后就能背叛你这个老男人，你最好离他远一点，免得到时候惹你一身骚。你小子谁啊？敢这样和我说话？你知道我是谁吗？我给你们这对狗男女1秒钟的时间，立马跪到程磊面前磕头认错，不然我会撤掉你的经理职位，让你一无所有。
撤掉我的职位，这小子什么来路？难道是金泰楼的高层？不对呀，我是大堂经理啊，高层我都认识，从来没见过这小子。难道是空降而来的高管吗？亲爱的，这个沈轩和程磊一样，都是屌丝舔狗，你可别被他的大话给糊弄了呀。放心吧，没事儿。你小子知道我是谁吗？我可是金泰楼的大堂经理，你竟敢这样跟我说话！你已经错过了改过自新的机会，接下来你的后果会很惨很惨，包括你这个渣女。你小子居然敢打王经理，活腻歪了吧？亲爱的，你没事吧？这屌丝太粗鲁了，居然动手打人！我爹都没打过我！你们两个臭保安，赶紧过来，把他给我打残废了！是，经理。兄弟，这么快跑啊？这酒楼的保安都是练家子，咱们两个普通人2v2打不过的。哎，稳着点儿，放心吧。他们要是敢打我，我让他们在这个城市里混不下去。真会说大话，别等一会儿挨打了，哭着求饶啊！住手！反了你们了！这没看门狗，连自己的主人都不认识了是吗？啊，主人是什么意思啊？总经理，我们不明白啊。我知道你们即将暴打的人是什么人吗？是谁给你们俩下的命令让打人的？是王经理啊！那个总经理，这是什么情况？他是什么人啊？你竟然如此卑微！我，哎呦，他是金泰楼的老板，你还有脸问他是谁？真是瞎了你的狗眼！我的天哪，什么情况？沈轩居然是金泰楼的老板，怎么从来没听程磊提起过呀？难道沈轩是为了体验生活？兄弟，金泰楼老板真是你啊！我本来也想以普通人的身份跟你处，兄弟，但是你的遭遇让我不得不摊牌，展示自己的实力呀。哎呦，老板，你是金泰楼的老板？总经理，你是在跟我开玩笑吗？我开个屁的玩笑！给我跪在地上，祈求老板的谅解，否则我弄死你！老板，我错了，给个机会吧，请你原谅我。兄弟啊，这个金泰楼啊，以后你就是这里的老板。至于这对狗男女啊，就交给你处理了。送给我？这金泰楼大酒店，这可是5星级大酒店啊，本市数1数2的呀。一个5星级酒楼而已，于我而言无所谓。你去拟一份10工人变更书。老板，您真的要把金泰楼送回去啊？对啊，快去。好嘞。反正这金泰楼是白得的，送给我好兄弟，让他成为人上人，挺好的。你干嘛自己扇自己啊？这不是在做梦啊！哎呦，还是有点疼。我没想到我一个屌丝居然成为金泰楼的老板，兄弟，没想到你竟然是一个隐藏级大佬啊！好兄弟！好了，兄弟，我做这一切只想让别人知道，我的兄弟啊，别人高攀不起。变更书已经拟好了，你在上面签字就行。没问题。好。现在你就是这栋楼的老板了，这对狗男女的命运就掌握在你手里了。程磊，不，程总，我也是被李飞的美姿而诱惑，他是来勾引我的，快点给你前男友赔罪呀！你能原谅我们吗？
程磊，你原谅我吧，我是爱你的。原谅你？你对我做了什么事儿？你不清楚吗？啊，磊磊，我那都是为了考验你对我是不是真爱啊。哎呀，你怎么这么不要脸啊？你怎么现在成为这种人了？你知不知道我的心里早都没有你了？再说了，我现在是什么身份？找个什么样的女人找不到？你就再给我一次机会吧，人非圣贤，孰能无过呀？人非圣贤，孰能无过？谁都能说，你都不能说。人一旦犯错了，什么东西都不可能挽回了。你现在赶紧给我滚开，要不然有你好果子吃。程总，你看，咱俩之间其实也没有必要为了一个女人而伤了和气。以后你还是金泰楼的老板，我还是金泰楼的总经理。我以后全心为你而服务。你现在被开除了，赶紧从这里滚出去，滚蛋！你来把这里清理一下。哎，我和我兄弟啊进去喝2杯。哎，明白。哎，你们2个把那王百万给我拖到垃圾桶里去。能不能先送我去医院啊？什么情况？这个女人怎么会出现在我家里？她哪来的钥匙？看样子伤得还不轻，可是我也不会医术啊。休息10分钟可以获得神技医术救人浮屠。呵，系统，你这个技能奖励给的真及时啊！恭喜宿主获得神技医术，可以救病，可以杀神。前胸没有什么，都是些皮外伤，后背上却有许多碎刀片插了进去。对不起啊，为了救你，得罪了。这神级医术牛！再吸！多亏这神级医术，要不然就你这伤势，一般的医生都治不好。虽然现在咱俩睡在一张床上，但你放心，我是不会趁虚而入的。哎呀，系统，我休息1个晚上能得到什么奖励啊？宿主成功休息15小时，成为战神殿殿主，刀锋战神，获得技能飞檐走壁、控鹤擒龙、飞龙九转。啊，战神殿，像小说里边的歪嘴战神吗？一怒之下号令10万将士火速奔赴。
是的，宿主。这对我没什么吸引力啊。我的重大目标是搞钱，从我得到你的第一天开始，就得到了5000块钱。这之后1分钱都没有奖励过我。奖励是随机的，系统无法决定。但有权不就有钱吗？唉。你叫什么叫？你怎么会和我在一张床上？你昨天晚上对我做了什么？下面穿着衣服的沈轩没有给脱吗？大小姐，我们昨晚上只是躺在一张床上，你睡你的，我睡我的，我们什么都没干。你胡说，你肯定是睡了我。我睡了你？孙大小姐，我昨天晚上抱你上床之后，衣服没脱就睡了，你可别诬陷人啊！你还狡辩，你肯定是睡完我之后才帮我把衣服穿上的。沈轩，就算人家喜欢你，你也不能用这种方式对待人家呀。要是你真的想要人家的话，你直接开口，我也不会不让你如愿的。主要问题不是在这里，好吧？我想知道昨天晚上你为什么会出现在我家里，还有你一个100亿富豪的大小姐怎么会身受重伤？孙家变天了，爷爷和爸爸被抓，家族3代长老逼我交出继承人大权，我实在走投无路，才只好过来寻求你的帮助。见你家里没人，就从窗户里跳了进来。帮孙婷解决危机可以抽3次奖，有几率抽到金钱。系统，你就诱惑我吧，我现在都感觉你在给我下套。前期被李青霞甩掉，得到大小姐追求，现在眼前这个100亿大小姐家族危难，又让我去解决，你这是一环连一环，环环相扣。唉，走吧，我带你去解决家族的危难。你行吗？孙家很多护卫保镖，可都是武者呢。那当然，我是战神殿殿主，打不过的，我可以号召10万战神殿殿使为我来撑腰。战神殿？我听说过，听说那是大夏最神秘的组织，其殿主更是神秘莫测，没有人见过其真实面目。沈轩，你说自己是战神殿殿主，会不会有些太狂妄了？只有我的实力，我证明给你看。沈轩，没想到你还是隐藏的高手呢，怪不得我会喜欢。这么说，我孙家有救了。当然，届时我要号召战神殿强者为你孙家撑腰做主。爷，目前还没找到孙婷。废物，都过了1个晚上了，还没有找到孙婷。哼，你们2个想必应该知道，你们的宝贝孙婷藏去哪里去了？告诉我，我可以饶你们一条命。赵和山，你不得好死！我们孙家待你不薄，你竟然反叛！你们孙家这些年人才凋零，到你们这一代，就只剩下你一个当爷爷的，一个当父亲的，还有一个当孙女的，3人，守着100亿资产有什么用呢？不如让我来继承你们的家业，把它发扬光大，不是更好吗？我呸！你休想！有种的杀了我们！要不是你们那个孙婷逃跑的时候带走了孙家产业的4方印，就你们2个早就被我送到阎王那儿喝茶去了。听孙女来了，难怪1个晚上找不到你的人，原来是出去找帮手去了。孙女儿，快跑！你怎么又回来了？没有4方印，赵和山他是拿不到我们孙家100亿财产的，我们是安全的。爷爷，爸爸，这是我男朋友沈轩，他很厉害的，
一定能把你们从赵河山手中救出来。男朋友，这人全身上下没有丝毫气息流露，明明就是弱鸡啊！你别带他来送死，快跑！跑？当我是透明的吗？羊入虎口，还没听说过羊从嘴里能跑出去的。来人呀，给我围起来！别以为放倒我2个手下就能在这里为所欲为。听孙女儿，把那4方印交出来，我还能给你和你男朋友一条活路。你威胁谁呢？瞧不起谁呢？是不是以为我们就是来送死的？我刚才是不是被你扇了一巴掌？是的，你又挨了一巴掌。你没有在做梦？是我打的。这，你自己以为你是谁呀？竟然连扇了我2个巴掌！来人呐，给我狠狠打他这个畜生！我看谁敢动我战神殿殿主！什么情况？是战神殿的人。他们怎么来了？这可是大夏建立起来的最强组织啊！一般人根本惹不起啊！战神殿第1长老白乾坤来迟，还望战神大人恕罪。完了，孙婷这个该死的贱人，找的男人竟然是战神，他是怎么认识战神的？这大夏的战神有着先斩后奏的权利啊，我也无法对抗啊！早知道孙婷认识战神，我就老老实实继续伺候你们孙家，也不会反叛的。可现在已经反叛了，该如何收场？貌似我和战神殿没有什么冲突矛盾吧？突然发生这种事，就是个误会。误会！你冒犯战神殿新任殿主，羞辱大夏战神，你居然敢说是个误会！来呀，给我抓起来，听候战神发落。哎呀！冒犯战神可是判死罪的，这明显就是给我定死罪啊，然后弄死我。看来横竖都是个死不如搏一把，擒贼先擒王，才有一条活路。小心！想杀我，你还太嫩了点。不愧是战神，完美避开了夺命的一击啊！战神大人，求你饶了我吧，给我一条命，我也只是利益熏心。想杀战神已是死罪。你们是求死还是求活？我们投降。押下去，论罪查处。遵命，都带下去。婷婷，咱孙家可是祖坟上冒青烟了，你竟然能有战神当男朋友？睡过了吗？昨天晚上和沈轩发生的一夜，算是睡了，应该是睡了。毕竟躺在一张床上，就算没睡，也应该是有了肌肤之亲。爸，咱们孙家以后要有乘龙快婿了。是啊，战神大人做我的孙女婿不丢人。以后啊，咱们孙家的100亿资产也是战神的。感谢战神大人的救命之恩。举手之劳，不算什么。那我冒昧的问一句，你和我孙女儿在一起多长时间了？什么时候结婚呢？是啊，何时结婚啊？我这内心早已想当战神的岳父了。结婚？爷爷爸爸，我和沈轩不过只是男女朋友关系，还没有到谈婚论嫁的那一步呢。你们2个不要把话说得这么直白嘛。我们都懂。战神大人，今晚就在此吃饭，让我们以表救命之恩。不用，我还有事，就先走了。这个沈轩一点面子也不给，这留下来吃饭也不肯，真是小气。战神大人日理万机，有事先走，这是常理，你要理解。以后啊，要耐心的做战神大人背后默默支持的小女人，知道吗？季董，我已经帮孙家解决了危机，你可以给我奖励3连击了吧？
主，现在就抽吗？当然了。恭喜宿主抽中至尊龙卡，限额1个亿，抽中超神车技、精通漂移等技术，抽中了桃花运，可以让女人瞬间对你产生好感。我勒个去，这个3连击好，我喜欢。尤其是这张龙卡，居然1个亿，终于可以躺平了。睡觉，继续睡觉。我要看看睡到明天早上还能获得什么好东西。这么晚了，谁按的门铃啊？好妩媚的女人啊！这新店主有点小色色了，看我的眼珠子都直了。可是为什么我越看他越有一种爱上他的冲动呢？难道这就是新店主的人格魅力吗？请问美女，你找谁啊？我跟你好像还不认识啊。奴家苏玉红，乃战神殿4大护法之首，拜见新店主。原来是这样，我给你倒杯水，你上那边先坐一会儿。越看越帅，总觉得新店主身上有种无形的魅力吸引着我，心跳的好快呀！以前那么不花痴啊，怎么见到新店主就花痴了？难道这就是怦然心动的感觉吗？新店主的水可真好喝。不用这么拍马屁的，你这么大晚上来找我，就只是单纯的过来见我，还是有别的事情吗？有的，我想跟店主你滚床单。啊？什么？滚床单？怎么把冲动的想法说出来了？苏一红，你以前虽然外表穿得骚，但骨子里可是很保守的呀，怎么会说出这样的话？会被认为很不矜持的呀。系统，我和这女人第一次见面，难道这桃花运的人格魅力起效果了吗？是的，宿主。能否取消这种效果？这要是走出去，在大街上随便一溜达，任何见到的女人不都在想和我滚床单啊？宿主不喜欢这种奖励吗？就算喜欢，我身体也吃不消啊。所以系统取消这个奖励可以吗？目前不可以取消，但可以隐藏桃花运人格魅力。不过如果有女人的内心骨子里就是闷骚的，那么见到宿主后依旧会被宿主的魅力吸引。新店主，对不起啊，刚刚人家说错话了，你可千万别往心里去。但是你如果真的往心里去的话，那我也没办法。可以理解。还有什么别的事情吗？其实啊，是白乾坤跟我说战神殿来了一个新店主，所以我特地前来拜见一下。然后呢，顺便带店主你去参加一个鉴宝会。据说这个鉴宝会呢，有上任店主留下的宝贝，我们战神殿一定要得到。不过现在怎么办？越看越喜欢，想调戏他，想亲吻他，想紧紧相拥在一起。哎呀，我这心里什么时候这么浪啊？鉴宝大会什么时候开始？我还真没有去参加过，倒是真的可以去看看。店主，你会不会见我这么饱啊？啊？什么？你干什么？男女授受不亲。新店主，你没听明白吗？我的意思是，你可以见一下我这个饱，就当是给自己长长眼。这怎么鉴定啊？我又不懂这些。宿主可以躺在沙发上休息10分钟，奖励顶级鉴宝术，可用于鉴别各种宝贝以及女人是否是完璧之身。系统，你这是给我送的奖励，还是故意让我失身啊？
店主，你知道吗？我从见到你的第一眼，我心脏就扑通扑通的跳个不停。我知道，这是心动的感觉，所以我想……你冷静一下。我冷静不下来。我发现我此时此刻特别想跟你深入交流一下。别这样，我还没有准备好。宿主已经成功休息10分钟，获得顶级鉴宝术，可以鉴别眼前此女的身子哦。还真是完璧之身啊！店主，我再强调一遍，今天务必要竞拍到那个钥匙，知道吗？知道了，你已经说了800遍了。我不理解的是，那个钥匙对战神殿有什么用啊？这种竞拍的钱谁来出啊？店主，你没钱呀？我有至尊龙卡，限额1个亿呢。对于这种鉴宝拍卖会，不知道够不够啊？我有钱啊，但是不多，而且竞拍的是战神殿的东西，总不能让我个人掏腰包吧？毕竟我才刚上任。店主，我也没钱。你不是战神殿的4大护法之首吗？你会没钱？实不相瞒，我们战神殿现在已经穷得叮当响了，目前只有竞拍到那把钥匙，才有机会打开战神殿的宝库。只要打开宝库，里面全都是战神殿的财富，据说有数不清的金银珠宝，到时候都是店主你的了。你早说呀！我可以拿1个亿出来竞拍，那些金银珠宝都无所谓，主要是拍下那个钥匙。没想到店主这么有钱啊！1个亿算是有钱吗？不过我也只有这么多了，多的我可没有了，不懂？懂。放心吧，若到时竞拍不下的话，战神殿已经做了最坏的打算，已经做好了埋伏，若不行就直接开抢。漂亮，这个女人身材相貌哟，真是长到我心尖上了。少爷，既然您喜欢，要不要属下把这位小姐请过来，跟您聊聊骚啊？女人就像是杯中的红酒啊，越品味才越有趣。本少亲自去聊骚，岂不是更好？哼，小姐，有没有人告诉你很……叫谁小姐呢？大姐。你会不会说话？叫谁大姐呢？美女总行了吧？说吧，找我搭讪什么事啊？虽然他不知道我，但我却没少听到他的坏处，抵什么败家子？鄙人自我介绍一下，我叫邵云飞，我们家是做房地产的，在这个行业啊，算得上是龙头企业。不过这都不重要，重要的是，我喜欢摄影和拍照。你的身材很不错，有当明星的潜质。有空的话，晚上到我房间来，然后，你懂的。你叨叨这么半天，没看到我男人在旁边啊？老公，有个小子想泡你女人，你不给点反应啊？哥们儿，你小子，别废话，我看上你的女人了，开个价吧。哼，多少钱能砸开她的大腿啊？你算个什么东西？你敢打我？你知道我是谁吗？我不想知道你是谁，赶紧走远点，别惹我和我的女人生气。干嘛呢？他打我了！居然打我家少爷！你不过是条狗，别引火烧身。少爷，这是个练家子，我打不过他。废物！小子，在这动手太不文明了。有本事咱们比点别的。好，你要和我比什么？比身价。等会儿这云帆拍卖会开始了，
咱们就比比谁拍的拍品多，谁拍的拍品值钱。输了的，跪下磕头认错。还有，把自己的女人送到对方怀里。这倒是个不错的主意，倒是可以试试。不过，你有女人当赌注吗？丽丽，过来。飞哥，叫人家干嘛？看见了吗？这就是我养的女人，当红小明星，不比你的女人差。如果输了，我就把她给你。飞少，什么情况呀？怎么把人家当成交易物品？在掌权者眼里，你这种女人不就是物品吗？飞少讨厌啊！诸位来宾，今日的拍卖会马上开始，请大家回到自己的位置上。拍卖会就要开始了，我很期待等会儿和你的赌约。休息半小时，将能成为当今世界云顶传奇大师。云顶大师？这是什么含金量？系统，给我解释一下。友情解释：云顶传奇大师是大夏国第一传奇师，曾在古董界、考古界、房产界、艺术界等各行业领域留下过无数传奇。譬如古董第一画、考古第一墓、房产第一楼都是云顶传奇大师缔造，关系网更是铺遍京城的每个角落。此次拍卖会有云顶传奇大师喜欢的拍品，但没人知道是哪个拍品，所以无论是邵云飞还是其他的名流宾客，都会将此次竞拍所得的物品通过云帆鉴宝拍卖会赠与云顶传奇大师讨好，以攀上这棵参天大树。哦，我懂了。所以现在我是云顶传奇大师，那么整个拍卖场所有人拍下的物品都会送给我呀？对的，宿主，可以坐享其成。我喜欢这个身份。店主，我可要悄悄提醒你一下，这个邵家的资产很雄厚的呀。你刚才说有1个亿，估计比不过他的资产呀。万一你把人家输了怎么办啊？我不会输的，放心好了。我还敢打包票，等拍卖会结束后，邵云飞所拍下的东西都会归我所有。你就吹牛吧，如果吹牛能成真的话，我可以陪你解锁更多姿势啊。你调皮喽。各位来宾，大家今天能来参加拍卖会，想必目的都是一样的，都是为了讨好云顶大师。所以废话我就不多说了，这里是6套拍品，涵盖的有名人字画、古董陶器，还有皇室珠宝，价高者得。别废话这么多了，起拍价到底是多少呀？我们这边还等着拍呢。好吧，废话就不多说了，起拍价100万，每次加价不得少于10万。虽然我不需要竞拍，只需坐享其成，等着拍卖结束，这些人把东西送给我就行。但我也想看看这些东西有没有赝品。顶级隔空鉴宝术，顶级隔空鉴宝术。这么大的拍卖会，居然有赝品，有意思哈。这一轮拍卖会下来，大家都已经轮番涨价，我也要加价了，210万。我出250万。店主，都竞价到250万了，你真不打算竞拍啊？不急着拍。诸位，这6套拍品我出价300万，都别跟我竞争了，给我邵家个面子，可否？哎呀，邵大少，您都已经说这种话了，肯定要给您一个面子，都给您。恭喜邵家大少，300万拍得陶器、字画、珠宝6件套，掌声恭贺！飞哥，这字画我喜欢，拍下来送给人家吗？不行，这些东西啊都是要拍下来送给云顶传奇大师的。小子，我已经有6套拍品了，接下来你不是必输无疑？花300万拍6个赝品，还在那里洋洋自得，真是愚昧的傻缺啊！你他妈说什么？假货！这可是国内最顶尖的拍卖会，你说这是假货？那我给你善意的上一课。你女人手里的那幅字画，画工粗糙，本该勾勒的地方很多都一笔带过，而本该一笔带过的地方却又打磨痕迹过于明显，所以假货无疑。
这位先生，请注意你的用词。我们这里的每件拍品都是经过大师鉴定的。那好吧，当我没说，拍卖会继续吧。如果邵大少不放心，觉得拍品是假的，可以找专业机构鉴定。若为假货，云帆拍卖会愿意假一赔10。我还是相信云帆拍卖会的，不像某些人当个搅屎棍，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哇，好漂亮啊！你喜欢的红宝石项链啊？喜欢。不对，我不喜欢。我们此次前来的主要目的就是为了你的钥匙。对，钥匙归钥匙，你要是喜欢的话，一会儿我拍下来送给你。这么贵重，你真的愿意送给我？不就是个红宝石项链吗？谁让你是我女人呢？飞哥，这项链我喜欢，买下来送给我呗。不行，今天所有的东西都要送给云顶大师。关于这颗红宝石项链的来历，我就不多介绍了，但能告诉在座的各位，是出自云顶大师徒弟之手。原来是云顶大师徒弟想要检查自己的成果呀！我也要拍，这样还好拍马屁呢。起拍价是多少呀？起拍价300万，每次加价随意，不限制。什么？300万？这么便宜？我出301万。我出500万。500万。本少出1000万。1000万。邵大少可真是豪气啊！没办法，我养的女人喜欢嘛。我想各位应该不会再继续加价了吧？哎呀，不是我说实话呀，邵大少。这个红宝石项链能拿出竞拍，拍卖师还特意提醒是云顶大师徒弟弄出来的。你这意思大家都知道呀。对，今天拍下这个红宝石项链，就肯定有机会攀上云顶大师。而现在邵大少说是自己情人喜欢，我看就是想去讨好才对。别揣测了，今天我把话放在这儿，这红宝石我要定了。谁要是再继续跟我竞价，就是跟邵家过不去。邵大少，您都说到明面上了，我们哪敢跟您抢啊？您拍，您拍。我们不争了。对啊，我们不争了，不争了。听见了吗？这就是定了。哎，女人，要是喜欢这宝石，现在给我投怀送抱，我就拍下来送给你。别高兴得太早。2000万。这个人是不是疯了呀？邵大少都势在必得要拿下这个红宝石项链了，他还要出2000万。在苏杭与邵云飞叫板可不是什么明智之举啊，搞不好会被消失在苏杭市。可不是嘛。怎么了？我出价2000万都没人敢跟？你的脸色很不好看，是没有脸跟我竞拍吗？3000万。我去，是啊。4000万。跟我杠上了是吧？5000万。6000万。我出1个亿。我去，1个亿！这个红宝石项链居然卖了1个亿！1个亿！这畜生真有钱啊！继续加价呀！我永远比你贵一口价。一个红宝石项链不值1个亿，我就不跟你继续竞拍了。不过我可以负责任的告诉你，这场竞拍之后，你所有的拍品都会送给我，你信不信？给自己找台阶下，也不找个正当的理由，还我拍下来送给你。今天这些东西，我要是送给你，我当场给你表演倒立，这电风扇。好，说话算话。那这个竞品我就不拍了，让给邵大少。没钱还在那装。恭喜邵家大少1个亿拍走红宝石项链。诸位，下面我们拍第3件拍品。这个拍卖行是没有东西可拍了吗？怎么拿了把钥匙啊？
这个破钥匙，还不如我找点什么古董玉器啊什么的，总比这个破钥匙要强吧，对吧？对呀，拍这个干嘛呀？难不成用来开你的后门啊？不要瞎起哄。这把钥匙叫刀锋之石，能打开一处地狱的秘密宝藏，里面有享之不尽的金银珠宝。刀锋之石是什么？从来没听过这种破烂儿。真是一群愚昧的有钱人，连战神殿秘钥刀锋之石都不知道。新店主，就是这把钥匙，一定要拍到手。我现在手头只有1个亿，要是不够的话，咱们就抢好吧。刀锋之石乃是战神。既然无人知晓，就不要介绍钥匙的来历了。有人拍就拍，无人拍就流拍。好了，我不多说了。这把钥匙起拍价1个亿，加价随意。1个亿，一把破钥匙，可真敢狮子大开口！这是瞄准我兜里有多少钱了吗？新店主，起拍价正合1个亿，多余的钱我来出。亲，你能出多少钱？1块钱。你这是看不起我的意思啊？算了，你别兑钱了，我包圆了。先看看你有什么隐藏的不凡，隔空鉴宝术。果然有玄机，不过也只是一把可以开宝库的钥匙而已。这把钥匙我要拍了，没有人要拍吗？宝藏，你要拍吗？哼，我拍个屁呀！一把钥匙而已，给你了，你的体量也不够。好，既然没人拍，那我拍了，我出101块钱。哼，你认真的吗？只加价1块钱？你刚刚不是说加价随意吗？1块钱也是钱啊。101块。现场还有人跟价竞拍吗？101块，第1次，第2次，第3次，成交。1个亿01块钱，你有钱付款吗？啊，别只是为了口嗨啊！啊！这是1块钱，卡里再刷1个亿。至尊龙卡，没想到你还是有点身价嘛。不过和我的身价比起来，还是差远了。咱们继续竞拍，这红宝石我要了，2000万。成交，飞哥，我想要这个。行，买了。成交，这扇子我要了，3000万。成交。看看你拍的那些物品有没有什么隐藏东西。隔空鉴宝术。啊，红宝石项链的里面竟然包裹着帝王翡，有意思啊！我去，仙女下凡！等等，这个女人虽然身着古装，但五官长相怎么越看越像丁梅？现在拍卖会所有的东西，除了你那把破钥匙，都被我拍下来了。该履行你的赌约了吧？事情不到最后还不知道输赢。在这之前，咱们要不再加一个赌注呢？哼，我现在已经胜券在握，你还想跟我加赌约？哼，有意思。你想加什么？就赌你拍这些拍品会不会送给我？我把我拍的东西送给你，你脑袋长屁股上了吗？我今天拍的这些东西是要送给云顶大师的。那你送啊！如果不是送给我，我的脑袋摘下来给你当球踢。行，既然你着急送死，那我就满足你。会长，请云顶大师出来吧。你小子也太自不量力了，我看呀，你这次赌的必输无疑了。
邵大少出手非凡，拍得众多拍品。我代为送给云顶传奇大师，相信他一定会非常高兴的。我也是为了能在这儿讨个好印象，不知道何时才能见到云顶大师呢？您现在不是已经见到了吗？见到？我什么时候见过？云顶大师向来都是神龙见首不见尾的，很多人都不认识其风采的。正如您所说，很多人不识云顶大师，所以站在您面前和您打赌的这位，正是云顶传奇大师。我的天哪，他居然就是云顶大师！我还以为是个糟老头子，没想到这么年轻啊！店主，没想到你还是云顶传奇大师。那是当然，我的身份有很多，系统之前给我转变的这个身份，终于在这一刻体现到真正的价值，太爽了！会长，你没搞错吧？他是云顶大师。我这云帆拍卖行的信誉你是知道的，在这苏杭是能够排得上前3的，我不会拿信誉开玩笑去骗人。完了，这一直嘲讽的人，竟然是我要巴结的大人物。飞哥，这人肯定把你当狗耍，咱不如把东西自己留着。你懂个蛋呐！那云顶大师各行各业都是有头有脸的人物，我今天拍这些东西就是为了送给他的。大师，之前咱俩闹了个误会，您能原谅我之前的冒犯吗？那你要我怎么原谅你的冒犯啊？这些我都送给你，我再加1个亿，当做我给您赔礼，行吗？疼不疼？疼，但大师打得好，我自己赔礼，我自己给您道歉。态度还是挺不错的。那你还觊觎我的女人吗？大师，我不敢了，大师。这是我养的女人，给您随便玩。我不喜欢这种破鞋，你自己留着。还有，这些东西你真的都送给我吗？当真送给您，您拿走，随便拿，都是您的。那你服气不服？服，心服口服。那我们之前的赌头，谁赢了？当然是您赢了，我输了。那好，那些东西我就都收了，就当我原谅你这次，但记住，下不为例。把这些东西都收了，我们走。好。那6件赝品咱不收。好的，沈大师。还好，得到了云顶大师的原谅，日后我邵家定能飞黄腾达。这趟拍卖会可真没白去，除了拿到这把钥匙，还拿到了这么多宝贝。新店主，咱们今晚凌晨就去战神殿拿历任店主留下的宝藏吧。哈，先不急，钥匙已经拿到，什么时候打开战神殿的宝库都可以。先看看这里面有什么玄机。店主，你怎么把它给捏碎了？这可是女人最喜欢的红宝石项链。天哪，这个是帝王翡，这一颗可价值1个亿呢。钱财乃身外之物，看看这里面有什么宝贝。店主，你这也太败家了吧！这个可是西周的瓷瓶，也不知道万能胶水能不能把它粘起来。这是升龙心法，这可是失传多年的武功秘籍，据说可以以武入道。你喜欢这秘籍？那给你练习吧。算了吧，店主，谢谢你啊。我练习的呢是玉女心法，像这个升龙心法至阳至高，不适合我。不过你倒是可以练习一下。这个升龙心法据说天赋极好的练习也要20-30年，像我练习的玉女心法，我练习了10年也才小有成就的。
那你在这里休息一下，我回房间练习一下试试。嗯。哎呀，我这连武道根基都没有，根本就练入不了门呐。系统，你有没有什么办法帮帮我？我想练练升龙心法。被宿主解析升龙心法，正在解析，解析成功，自动给宿主加载升龙心法武力值，加载成功，宿主实力达到极道宗师级。哦，这也太神奇了吧！这就练成了。想不到头子你还有这种功能，万分感谢啊！系统，我通过隔空鉴宝术看到这幅字画里面有仙女下凡的画面，画面中的女子和我认识的一个女人丁梅很像，你可不可以帮我分析一下这幅古画的来历？开始分析，分析中，分析成功。此画意境强大，无人能及，乃前世今生画，但却存有恶念。前世恶念什么意思啊？意思是这幅画中的古女子就是丁梅的前世，然后生出了恶念。是的，为情所困，化作恶念。一旦遇到这一世的丁梅，可会合二为一，危害苍生。而且现在丁梅应该还不知道自己的真实情况，建议宿主去了这段孽缘，可有几率获得暴击10连抽的奖励。好，有奖励啊，那没问题。本系统暂时代为封印此画。喂，沈轩，现在有时间吗？有事找你。丁梅，你找我有什么事儿？当然是想深入了解你啊。像你这么优秀的男人，到底喜欢什么样的女生呀？我想一想。哎，沈轩，你别跑，你还没说呢。那我再采访采访你吧。欢乐时光公司是你的，豪泰集团也是你的，那么你还有没有其他的产业啊？这个嘛，有是有，太多了，我得盘点一下。是吗？这么多啊？那我再问问，这附近有没有你的产业啊？宿主可原地休息15分钟，可获得天鹏地产3号别墅楼1整栋。当然有，咱们原地啊休息15分钟，我就告诉你。好，就坐这儿吧。好。亲，这15分钟了，自从我们坐在这里，你一句话也不说。恭喜宿主成功休息15分钟，获得天鹏地产3号别墅楼1整栋，请到售楼部提取收房。宿主资料已经录入天鹏地产。你刚刚不说我在这附近有没有产业吗？正好，我在那里有一栋别墅产业，好像是3号楼，我们一起去看看吧。天哪，天鹏地产，那可是苏杭市有名的地产，住在那的人都非富即贵。而且天鹏地产总共就开发了3栋楼，分别是1号别墅楼、2号别墅楼和3号别墅楼，其中3号别墅楼是最贵的，一般人都买不起。那竟然是你的产业？那是当然喽，想不到我这么厉害吧？走。我们都要下班了，没钱打发乞丐，你们去别处要饭吧。不是，小姐，什么眼神啊？我们穿的像是要饭的，我们是来……不管你们是来干什么的，你们穿的这么寒酸，也买不起这大别墅，无非也就是来这里假装买别墅，然后拍几张照发朋友圈炫耀。这种人我见多了，请你们出门左转离开 ，understand？ 我们不是来买别墅的，我们是来收房的。我在这里之前买了1整栋的3号楼别墅区，钱已经付过了，但至今还没收房。
所以今天是来拿钥匙的。我们天鹏产业是开发了3栋别墅楼，3号别墅楼是卖出去了，卖好几个亿呢。听说是一个神秘大老板买的，但你这么年轻，绝对不可能是你买的，你怎么看也不像是个老板。那你去把你们的经理给叫过来，我想他那边应该有3号楼别墅业主的资料。去，别浪费我时间了，我还要下班呢。你们2个赶紧出去，否则……顾客就是上帝，我一直好言好语跟你说着话，你却狗眼看人低，我是给你脸了是吧？哎，还敢跟我发火？信不信我叫保安把你们2个打出去？发生什么事了？吵吵嚷嚷的，咱们这高档售楼处不知道肃静吗？经理，这个男的脑子有病。他说3号楼别墅是他买的，我看他们穿的这么寒酸，还其貌不扬的，正要把他们撵出去，结果他还骂人。你叫什么名字？我叫沈轩，你可以查一下我的资料。盼星星盼月亮，终于把你盼来了，真是不长眼。这是咱3号别墅的业主。不是吧？我看他穿的这么寒酸，怎么可能买得起3号别墅？别废话，赶紧的给沈先生道歉。不用道歉了，像你这种人，狗眼看人低，不适合做销售。你的意思是要经理开除我？我是这里的金牌销售，你恐怕没有这个权利吧？你觉得像是这种金牌销售可以开除吗？如果不可以的话，那这3号楼别墅我就退了，不要了。沈先生，您是大人物，您说开了那肯定就开了，谁让他不长眼的招惹您呢？这沈轩先生买的3号楼别墅价值好几亿，我提成都能好几百万，做个顺水人情不错。抓紧收拾东西离开这里，你被开除了。沈先生，您稍等，我去给您拿一下3号别墅的钥匙。这别墅喜欢吗？喜欢，我从小就梦想可以住进这种大别墅里，没想到竟这么快就实现了。那以后这别墅就划到你的户下。啊，划我名下？这样不行的。像这样的别墅，我什么时候想要就什么时候想要，你不用不好意思。对吧，系统？对的，只要你摸鱼就能获得不同的奖励。沈轩，你对我太好了，我都不知道怎么回报你了。前世今生话刚才测出新消息，丁梅为情所伤，而伤害她的男人就是宿主的前世。什么？所以现在要把宿主和丁梅送进这幅古画中。这是什么啊？怎么那画中女子跟我长得好像啊？还有个男子啊，跟你长得好像啊。这是你的前生，还有我的前生。我们上辈子有一段割舍不掉的情缘。我们？